努力打造农业绿能双首都，推动绿能专区是全台湾最风光的城市，发展云游三零计划，提升云东地区观光。咱有三个大心，家长放心，牛奶、子宫颈癌疫苗，还有教科书，拢总免费。农业产值更是连续三年超越700亿，还有云林溪掀盖工程，让这个城市里面有一条充满回忆、让市民亲近的河流经过。云林绿能农业，安居乐业。